这是花猪还是彩莲猪？这是普通的，好像。这是彩莲猪吧？嗯。来注意吧。你看一下啦，牡丹是什么东西干啦？我不知道。你工资要看啦，你验啦。我们过来，这个一个月就是一个月就开始。那一种的，一种的就是买的，一直是吧？这种高级的，我打工都有了。他又是拿了好多东西。一个鱼啊，他今天我钓的鱼苗，他没回嘛，这些了。很辛苦。这个启动反着了，启动。
播吧，直播啊。